苏北，在所有女人当中，只有我是真的爱你，也只有我才是真的想跟你在一起，你不知道吗？你们是都够爱他的，只是反而他一个都不爱。你胡说，他爱我。苏北，你爱我对不对？爱我。爱我。别动！苏北，你爱我对不对？走。你爱我的，苏北。把我放下来吧，这么多人看着呢。这两者必然联系吗？好，散了，散了，走吧。转过来，我看看。没事就撞了一下。外伤导致额部软组织损伤，建议无菌条件下穿刺吸收血肿后加压包扎。需要我把导航设定到最近的医院吗？不需要了，谢谢。太好了，差点撞破头。这是意外。疼不疼啊？挺疼的。你忍着，回去我给你冰敷。嗯。来，把鞋脱了。外力导致踝关节周围的肌肉发生拉扯扭曲，导致皮下毛细血管破裂，建议立刻。好了，Andy，这点小事我会处理的，相信我好吗？好的，罗先生。已经肿起来了，不过还好，没有你头上的犄角壮观。我会不会变傻啊？没关系啊，你变傻有我嘛。反正我智商180，你多一点少一点也没有差别。有你这么安慰人的吗？别找了，跟踪已经死了。我知道，我可能是有些胡思乱想了。薄敬言，你已经抓到他了，你赢了。怎么了？一婷，我认为我们应该有个新的规则，以后查案时，你必须要24小时寸步不离我身边。跟着你没有问题。前面一句说的是什么？一体。你才是一体。从小没长犄角。我下来了，自己走。
霍小璐的供词到底有什么破绽啊？记得王永威的遗书吗？嗯。我之所以认为遗书是真的，是因为真的书信才会有小毛病，还有漏洞，以及鲜明的个人文笔色彩。但是假的捏造起来，往往简洁、扼要、严谨，还有滴水不漏。上一次是文字书写，这一次是直接口说，分析方法当然不同了。请赐教，请赐教。你这个 ET 啊，来地球之后要好好读书，这些都是基本的分析法，明白吗？我知道了，快讲。第一，引导人类记忆的是情感，而不是时间次序。如果今天你要向你朋友讲述你今天摔跤的经过，你会怎么说呢？我在被霍小璐追的时候摔了一跤，摔得很疼，时间大概是9点多钟。停！你注意到了吗？当你回忆摔跤这件事情的时候，首先想到的是整个事件里令你情感感触最深的部分。你是被霍小璐追，疼，那是因为感情引导着你的记忆，而不是时间的顺序。好朋友被杀，对这些女孩的情感冲击应该非常的大。任何人回忆起，都应该有强烈的感触，哪怕是对的警察。可霍小璐没有。9点左右的时候，我醒过来，看到宿舍里面所有人都不在，一直到了11点左右，小冉和英子他们2个前后只差了几分钟回来。11点半的时候，老师来查寝，我们替明怀打了掩护，然后就熄灯睡了。因为他的口供是按照时间顺序提前准备好的，所以他是在复述，并不是在回忆。第二，霍小璐的口供里充斥着大量的平淡的，以及与主尸体无关的细节，因为说谎者会以为细节才显得真实，这会让他感觉安全。我当时觉得有点不舒服，我喝了一杯红糖水就睡了。但按照我们刚才的结论，情感引领着记忆，面对情绪冲击如此大的一件事情，你会惦记着跟警察说泡了一杯红糖水吗？怎么了？怎么不说了？我忽然想到了一件极其重要的事情。莫非又跟他有关系？需要我做什么吗？我很快会让你知道的。也许爱情放弃会比拥有更近，可是我已经沉迷，一天一天谁偷走生我快发现了。做你的助手，当然要配合你的风格了。我觉得，搬上来和我一块住吧。抱歉，我没兴趣。等待你终于把梦唤醒，黑暗烟火是你唯一证明。1000万颗心，一心都为你，与你探路过。我要一个清新雅致的单间，2个人。
这冒不上。喂，你在哪里？我在学校呢，我跟韩娟陪陪小冉。哦，中午回来吃饭吧。不了，我在食堂吃。好久没回来了，有点怀念。哦，锦瑶啊。嗯。没事，你吃吧啊。再见。子玉啊，过来陪我吃饭，快点。简瑶呢？没跟来？我急于一时。你要干嘛？我爱上简瑶了。你终于发现了，啊？早晚有区别吗？没有，早晚都是你的。祝贺你。谢谢。哎，你打算怎么追她？我已经有计划。先生您好，您需要点什么呀？现在买可以有5折的。不需要折扣了，把花语都报一遍。啊，好。白玫瑰呢代表期待与你的爱，红玫瑰呢代表我爱你，红蔷薇代表热恋，百合呢代表心心相印，然后那个薰衣草代表的是期待爱情。您看一下。我就要这个。哦，那是蝴蝶兰，它代表我爱你，幸福会向你飞来。您需要这个是吗？对。先生，您真有眼光。什么时候回来？我在超市呢，大约得1个多小时吧。怎么了？有事吗？行吧，你回来的时候告诉我一声，我过来找你。我来给你电话。啊，拜拜。啊，拜拜。靠你了，啊，乖乖的。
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在这？啊，我听说瑶瑶昨天受了惊吓，我来安慰安慰她。怎么了？又有案子吗？没有。啊，没有就好。我们还说约了晚上去酒吧呢，对吧？瑶瑶的朋友，就是我的朋友。今晚我跟你们一块儿。今天辛苦你了。下不及。交代吧，和郭教授发展到什么地步了？莫非今年就能喝你的喜酒？八字还没一撇呢，他心理智力不错。我预感你俩会很幸福。简洁啊！你怎么样？我早着呢，身在刑警队，想找一个像你这样春心萌动的女孩也不容易啊。春心萌动，去你的！哎，你不是说不知道他心里有没有你吗？这还不容易，试试他呗。咱俩强强双方，刺激刺激他。我跟你说啊，只要是个男人，都经不起刺激，尤其是像郭教授这样自负的人。我不要，就算能比他输出真心，我也不想刺激他，我也不想让他有一点点的不自在。你怎么能对他温柔成这个样子啊？真的不用。你怕什么？我还能害你啊？你的幸福最重要。我知道。你们刚才在说什么？我们在说瑶瑶的感情问题。感情？上次他帮你办杀人机械案时，我们局里好几个小伙子都看上他，想追他，所以都托我帮他们探口供。怎么样，想好了吗？你再说吧。对于一个好女人来说，追求者在于精，而不在于多。没错。郭教授，您是前辈，如果身边有不错的青年才俊，给我们瑶瑶介绍介绍。他妈老挂念这事。青年才俊，当然有啊，非常杰出的青年，只要简瑶需要。我们不聊这个话题了，我暂时也不想找他。我们去那边坐坐吧。我都 OK 啊。简瑶想去，自然就去。喝点什么？一杯玛格丽特。我来一打啤酒。啊，那女士您喝点什么？跟我一样。这你就不知道了。瑶瑶从小就是千杯不喝，一小杯鸡尾酒对于她来说太不带劲儿了。去你！
我今天就喝啤酒，啤酒，谢谢。好的，稍等。金言，我可以叫你金言吗？只要你喜欢，叫我什么都可以。金言，我从第一天认识你，就无时无刻不在想你，就像沉进了深深的湖水里。我一直努力地克制我自己，告诉自己那只是单纯的敬仰和崇拜。可是现在，我不想再骗我自己了。我的心已经为你沉沦了，金言。来，哎呀，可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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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怎么总说来？我的口渴，我肯定比你的喝。你不陪我一个吗？我不陪了。你不上游乐场？你要是请我去的话呢，可以考虑一下。那我现在非常真诚的邀请你，对吧？怎么？而且他会唱歌吗？他唱得非常好听。你不唱歌吗？我为什么要唱歌？你笑什么？没事儿。我看看。不行。我看。不行。下面这首歌，我要献给我的一位好朋友，以及他的朋友，祝他们幸福，也祝全场所有的朋友都幸福。这个碍眼的路人甲，终于说了句顺耳的话。不会吧？发展的这么快啊！谨言，谨言，这种事情不能强迫。疼死了，轻点。怎么了这是？自不量力呗。我就是跟着警队的训练室里训练了一会儿，好几次了，有一点状况就得让别人救，好不好意思啊。你确实是有些笨手笨脚，但也只能将就了。我又没嫌弃你。别叫。哎，就算是训练，也不至于训成这样吧？啊，警队的人也太不懂得怜香惜玉了吧？不会吧？是咱们佛教时候训的。
训练室那些毛头小子都是荷尔蒙爆棚的，他是我的助理，怎么可以给那些人当陪练？那你也得讲点分寸呢。你看，把咱们如花似玉的简小姐训的，感觉被大卡车碾了2圈一样。哎，你说，我是不是问你3次，还行不行？那我当时是觉得还可以嘛，我哪想到，一起床就浑身都脖子都疼。是啊，腰也不能弯，饭也不能做，一大早从楼下哭到楼上来。我没哭。那真是天生一对啊！来，我来接，你继续。喂，你好。你谁啊？啊，我是傅子玉，就是和你们一块儿过节的那个集聪明英俊的。哦，傅先生，啊，我知道。简瑶呢？他俩现在有点忙，要有什么事儿的话，姐跟我说吧。是这样的，我戒掉江州的7线阴霾，该回同事了。不知道简瑶有没有什么东西要带给家里的？啊，回家啊？你肯定得带东西回去啊！我来买，买好了给你送回去啊。就这样，拜拜。来了，你那个竹马说他要回同事休假。竹马，他要回同事就回呗，干嘛向简瑶报告？轩然，不好意思，堵车了。你再来晚点我就上车了。来，这个是给我妈的，我给她买了一个新手机，她以前那个老手机她总说信号不好，这个是最新款的。你跟她说她不会用的话就给我打电话，我教她。然后这个是给李叔叔的，每日3次，每次1粒，一定要用温水送服。然后这个是给轩轩的，我给她买的是修身版的，你跟她说再也不能胖了，再胖就穿不下了。这个是给你的。还有我的。当然了。你的新晋男朋友呢？佳佳呢？那成了，我该走了。那就过年回家见了。简瑶。你看看是谁来了？你看。就这一次，你总不能让我白来一趟吧？记得你说的，冬天回来一起玩。到家了吗？我刚到家。你干嘛呢？你现在立刻准备一下，换上一套最好的衣服，一会儿会有辆车来接你。接我干嘛呀？一个活动。什么活动？公安部的国庆晚会啊？喂？简小姐，请。
方少上辆车来接我。之前跟你说过那件极其重要的事情，只可惜被碍眼的路人甲打断了。现在呢，我要继续。到底什么事儿？这还用问？我在和你约会。约会？浪漫吧？浪什么啊？胡金言，你到底要干嘛？喂？喂？简小姐，博先生已经等您很久了。他在干什么？啊，是这样，博先生包下了我们顶层的豪华套房。欢迎光临。简小姐，我们这个套房是非常棒的，它有270度无遮挡式开阔式的观景窗，能够俯瞰整个城市的夜景。阳台还有露天的游泳池，我们可以自信地说，这是整个江州市最好的套房了啊！当然也是最贵的。祝您度过一个愉快的夜晚，这边请。谢谢。你今晚很漂亮。谢谢。第一次的氛围特别重要。首先我给他一个浪漫的约会，让他毕生难忘。接下来的事呢，就顺理成章，没有女人不喜欢看烟花。到那时候，我相信他就会主动的吻你，接下来呢，就会自然而然的接受你。来。那天在酒吧间你说不打算交男朋友，我不用你给我介绍别人。我也没说要把你介绍给别人。这花真好看。跟我去个地方。你不用紧张，虽然我没有经验，但是我的资质还有领悟力超群，还有非常强的观察力，我会做得很好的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把眼睛闭上。干嘛？闭上。国庆烟火晚会，很显然，你
现在是站在全市最好的观景点。干嘛？什么干嘛？难道你不知道你现在要做什么吗？谢谢你，金燕。不客气，我只想让你觉得浪漫而已。躲我干嘛？你不想我亲你吗？你想亲我？想，非常想。很棒啊，不是吗？你为什么要亲我？不亲我自己女朋友有什么不对啊？我没答应当你的女朋友呢。那好啊，你现在考虑。简瑶，我喜欢你，无论从各方面来看，我都是最合适你的。很显然，我们之前的关系错误定位了。但是如果两个人没有互相感觉的话，又怎么会有刚才那么好的默契呢？你不用考虑太多，刚才那一吻已经证明了我们两个很有感觉，是非常有感觉。我喜欢你，做我的女人，我只想要你。考虑好了吗？才过几秒钟，我还在考虑呢。那行，你接着考虑吧。那你可不可以亲我一下脸颊？因为刚才是我主动的，现在换你亲我，可以吗？这一下好像还没有体会得很好，可以再一下吗？Perfect.
傅子玉电话。喂，子玉，你等一下，他马上就过来。哎，不急，你们起床了吗？我没打扰到你。喂，什么事？没事儿，就是恭喜你一下。感觉如何？谢谢，感觉非常棒。他害羞了，我不打算再说了。不过你应该能想象，非常棒意味着什么吧？我们相当愉快。再次谢谢你的歉意还有关心。好了，不说了，办公室见。如果早知道与你灵肉合一会带来如此极致的愉悦，我在遇到你的第一天就会跟你求爱。谢谢你，我也很开心。早啊。看什么呀？我昨天晚上为你整整担心了一夜，我害怕你的粗神经会导致你的感情受挫。你要不要把详细的情况给我汇报一下？好了，收起你老妈子一样的好奇心啊！真件事。纵火自杀案，第5起了。是关联案件吗？不同的地点，不同的管辖区域，伤亡的情况也有所不同。不过暂时没有人把这几起案件联系在一块儿。除了你吧？你怀疑跟他有联系？好吧，我会帮你把这些案件里面的共同点全都找出来的。不过他没死的这件事情，你打算什么时候告诉简瑶啊？简言，我知道你很担心他，但是你要知道，他是在你身边的人，他是局内人，他有权利知道你所面对的人有多么的危险。我承认，他所面对的危险已经超出了当初我要他当我助手时的预期。虽然瑶瑶很聪明，很坚强，某个程度来说，我已经离不开他。但是我认为，他不应该卷入这起漩涡的。可是他还有脱身的机会吗？你觉得让他远离了你，远离了这些案件，他就会安全吗？我不知道。啊？不知道？我从来没有听你说过这个词。我们现在已经分不开了。我真的不想让他面对如此困难的处境。对，所以你打算自己独自一人去面对那个混蛋？也不是这样，有些人啊，早就进了画面。比如我，比如你。
实的，并不是在受胁迫的情况下写的。真的存在幕后操纵的人吗？如果真的有，那凶手是怎么做到让他们心甘情愿地写下遗书，然后去纵火的呢？瞧瞧你那困惑的小脸。我是在思考。柯南道尔那句老套，但是又实用的话，怎么说来着？排除掉所有不可能的因素，剩下的即使再不可思议，也是真实的答案。那你还困惑什么？继续推导不就行了吗？别废话，马上推。好吧。首先呢，我必须要重申我之前的结论，一定存在某个幕后策划者。很简单的道理，即使这5个人都有纵火报复社会的动机，也不可能这么巧，都挑在相邻几天的时间，选择相同的工具手法作案，而且这5宗案件还呈现出这么简洁、清晰的犯罪升级趋势。对，这个概率微乎其微。他采用了心理控制术，影响了他们的意志，使他们产生幻觉、情绪波动，从而写下真实的遗书。心理控制术？你想要在同一时间激起5个无比坚定、想以这种痛苦方式死去的报复社会者，并不是件那么容易的事情。又困惑了。心理控制术本来就是心理分析的一个小分支，没有你看的那些乱七八糟电影来的夸张，还有不专业。怎么了？没什么。我忽然想到，透明也曾经要对我实施心理控制术。那后来怎么样了？后来我就把他送到醍醐湾监狱了。哎，你的记忆力是选择性丧失了是吧？好，是我废话了，赶紧推，我现在已经有一种豁然开朗的感觉。我换个方式来问你好了，如果要你选服毒自杀，或是烧死，你选哪一种？服毒。不错，下一个问题，那这5个纵火案有哪一些共通点？这5个人年纪都在35岁到45岁之间，他们的经济状况都不是很如意。我还发现，他们都曾经有过违法违规的记录，有的是偷盗公家财产，有的是和邻里之间打架，不是很严重，但也接受过警方的教育和调解，记录在案，但是没有坐牢。没错，多么生动的一幅纵火犯的犯罪心理画像。你什么意思？他也懂行为分析，他通过某种方式挑选符合画像的人实施犯罪，这也印证了我之前的结论，他懂心理控制术。难道他就是像？如果是的话，那就更有趣了。紧张什么？有我在呢。再说，他已经死了。是的，他已经死了。
谢。轩轩，啊，轩然哥，我帮你拿。谢谢。买的什么呀？这什么呀？这什么？你姐让给你们带的礼物。走。谢谢。咱们局里也买一个吧。你知道多少钱买一个？可是人家江州局怎么就有经费啊？这白玩不是挺好吗？可是人家江州局破案率就是比咱高啊。子瑜也是一个天才啊。也。对啊，和你一样啊。众所周知，犯罪心理是门艺术，计算机是门技术。你把这两者相提并论。当然了，他在同类里算是出类拔萃。遇到我，他应该感到高兴才对。为什么？为我所用啊，能够使他的价值最大化，他难道不应该感到高兴吗？自大狂，你都了不起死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江州市犯罪心理研究室郭金岩教授的助手，我叫简瑶。之所以请大家来，是因为大家都曾经侦办过或者正在侦办一起自杀借纵火案。郭教授认为，这5宗纵火案是同一嫌犯策划实施的关联案件。各位都是经验丰富的刑警，相信从刚才的资料当中已经看到了一些相似处。飞然哥，你怎么不进去坐啊？想吹吹风。哦，这风吹的是很舒服的。是啊。听我姐说，你最近经常在一块查案呀？是啊。你还是什么都没跟她说吗？说什么？哎，真不明白了，你怎么就不能跟他说呢？我们一起长大，从小瑶瑶就是一个又乖又安静的孩子，也从来不怎么表露她的情绪。但是她喜欢什么，不喜欢什么，我都看得出来，一次都没有错。他是真的喜欢了，我当然只有祝福他。其实有个妹妹也很好。说我吗？轩轩啊，来洗一下水果。哎，我跟轩然哥聊会儿天。轩，这花买回来就不管了哈，放在那儿不浇水，一会儿会死掉的，知道吗？哎，居然，今儿不洗手啊？你爸爸一会儿也会过来吃饭的，啊，别走了。很奇怪啊。什么很奇怪？这是什么？我没买这个。那就是花店老板拿错了呗。哦。5名受害者都曾经留下了毫无伪造痕迹的遗书，他们的亲友们也表示，受害者的确出现过情绪低落，佐证了自杀的真实性。虽然案发地和伤亡情况不同，但是奇怪的是，燃油的使用量却是一样的。5名受害者的电脑都曾经被人以远程方式进入，重新格式化了硬盘，毁掉了所有的资料。最重要的是，这5宗纵火案都同时伴有爆炸，并且引爆装置的设计也是一样的。
这样看来啊，这相同点确实太多了，尤其是这个引爆器，我肯定不相信有这样的巧合。博教授已经得到了批准授权，无案并联，由江州市犯罪心理研究室主导调查，感谢大家配合。现在由博教授为大家通报初步的侧写结论。咻！钱叔叔，谢谢。钱叔叔怎么了？你刚放假回来不知道，我把他病了。病了？目前还无法确定嫌犯是通过何种方式来选择受害者，但是很明显，这些受害者是被挑选出来的。嫌犯的智商很高，对于心理学、行为学他都很精通。他采用了暗示、药物以及催眠的方式，操纵了受害者，以达到他自己犯罪的目的。嫌犯诱导受害者放弃求生的欲望，让他们写下真心实意的遗书。受害者的精神已被控制，他们仇恨社会，仇恨环境，已经失去了同理心，所以在实施爆炸纵火案的同时，他们已经不在乎无辜的他人，甚至他们亲人的生命。随着嫌犯他的犯罪欲望升级，这些受害者的攻击性也就更大了。大家注意到没有？这些爆炸纵火案，他们的规模虽然都一样，但是受害的人数却日益增多。如果我们不加以阻止的话，这些爆炸以及纵火的案件，完全有可能发生在人口密集的地区。你是说这个硬盘是嫌犯的一个疏忽？也许不是，也许，肯定是疏忽。最后一名受害者本来有一台常用电脑，但是有一些硬件坏了，就被他儿子拿去送修，给他爸爸换了一台手提电脑用。后来被远程病毒侵入摧毁的，就是那台手提，但却留下了被送修的常用电脑的硬盘。然后你说的对，我觉得嫌犯不可能预估到这些，这肯定是他的一个疏忽。也许吧。来看一下啊，太乱了，怎么什么都有？受害者分布在全国各地，通过网络猎取的可能性最大。这有一个他生前的常用网站，是一个加密论坛。你能破译密码进去吗？能吗？你居然问我能吗？我知道你能。其实不用硬闯，我有一条捷径。因为受害者是拿自己的邮箱登录论坛的，所以我先进入他的邮箱，把他的密码改掉。发送。哎，收到一个新邮件，看一下。写数字，这数字。
血数字的编码已经被破译了，我破译一下。Say hello to Jenny。谁是 Jenny？ 你紧张什么？他只是跟你打个招呼啊，这是他现在唯一能做的事情。